这辆从江门过来的奔驰 S， 在出商场地库斜坡前减震，砰一声断裂，车头砸地，保险不予赔付。4S 说要更换自动家校准，报价15万，车主觉得不合理，于是在网上搜索，经过多家对比后，得知我们高质量修复，同时效率快，价格低，马上就联系我们开了过来。老师傅准备工具开工。专业的手法也是很快就修复完了，给师傅点个赞。大家觉得我们技术不错的，可以关注我们收藏视频，方便后续有需要。最后大家觉得这样的维修报价多少才是合理的？评论区见。